噔噔噔噔，大家好，我是噔噔，今天继续给大家讲《火星生活》第五集。泰珠又梦到小时候的事儿，他曾亲眼目睹凶手的作案过程，甚至还看到了凶手的脸。那件事对他的打击很大，脑海里奇怪的声音再次出现：血压太高了，呼吸也不稳定，赶快去叫张医生吧。东哲来找泰珠，可泰珠晕晕乎乎，站都站不稳。东哲闻到一股异味，这才发现泰珠是煤气中毒。他立刻把泰珠抱到屋外，过程中当然少不了磕磕绊绊。殷警官也赶到这里，看到泰珠煤气中毒，他非常担心。东哲给泰珠喝了碗奇怪的水，然后把他送到保健所。泰珠已经恢复正常，但头上被撞的包还隐隐作痛。奇怪的声音再次传来，脑压在上升，得尽快降下来，医生要对他进行药物治疗。泰珠打开一扇门，刺眼的阳光让他有点不适。东哲问起了泰珠的家人，泰珠说他只有个妈妈，爸爸在小时候就去世了，听说是在海外工作发生了事故。尹警官突然赶来，他说有人报警盗窃，报案人点名要找泰珠。看着报案人的家，泰珠感慨万千，报案人居然是他的家人，缘分就是如此奇妙。泰珠终于踏入他小时候的家，往事历历在目，一切仿佛就发生在眼前。他在桌子上发现了爸爸的照片，背面还有爸爸写的信，当时他就躺在妈妈的腿上，听妈妈给他念这封信。妈妈从门外进来，泰珠不由自主地叫了声妈妈。妈妈当然不知道她就是长大后的泰珠，原来是泰珠姑姑报的警。看姑姑神色憔悴的样子，泰珠有点心疼，可惜却不能和他们相认。姑姑之所以点名让泰珠处理，是因为上次在警局时和泰珠有过一面之缘。姑姑感冒了一个月都没好，她在睡觉时记得有个男人进来，可是却没有丢任何东西。奇怪的是，本来挂在衣架上的衣服都被叠起来了，不只是衣服，其他东西也一样，都被整理好了。吃完药他在睡觉，感觉有点奇怪，就睁开了眼睛，那个男人就坐在门口盯着他看。他当时非常害怕，看到那个男人逐渐靠近，他吓得惊声尖叫，然后那个男人就跑了。最近每次下班回家都会接到一个奇怪的电话，每次接通后对方什么都不说就挂断了，大概持续了一个月左右。这件事确实奇怪，说是小偷吧，可又没偷东西，还帮人家整理家务。他们来到楼顶，发现墙上的玻璃碎片上有血迹，看来那个人是跳墙进来的。东哲很奇怪，这个家里为什么没男人呢？泰珠告诉他，男人去沙特工作了。为了不引起东哲的怀疑，泰珠说是在明信片上看到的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小偷是知道这个家没有男人才进来的。临走时，泰珠和妈妈闲聊了两句，泰珠说他小时候跟妈妈和姑姑也住在这里，但没多久就搬到首尔去了。妈妈问了泰珠的名字，他这才发现竟然和他儿子同名同姓，他以为只是巧合而已，却不曾想面前这位就是他长大后的儿子。妈妈还告诉他，儿子很调皮，整天在电视上看搜查班长，还说长大后要当刑警。泰珠跟妈妈道别后离开了这里。姑姑长得非常漂亮，看到他们在开姑姑的玩笑，泰珠有点不开心，那个人没有偷任何东西，肯定是另有企图。四个月前发生过类似的案件，有个叫李竹英的姑娘家里被人入侵，也没有丢任何东西。泰珠觉得受害者肯定不止这两个，因为没丢东西肯定有人不会报警。这个案子确实很奇怪，说不定犯人有性功能障碍，只能看看而已，做不了别的事儿。东哲安排好各自的任务，却把殷警官空过了。泰珠想让殷警官和他一起调查受害人，毕竟受害人都是女性，他一个大男人有些事不方便问。殷警官终于能出来办案了，他非常开心。他们找到李竹英的住址，可邻居们却说他几个月前就搬走了，临走前还和房东大吵一架，说有男人闯进他的房间，搞得房东儿子都被带去警局接受调查，当时闹得沸沸扬扬，搞得房子都租不出去了。至于他搬到了哪里，邻居们也不清楚，只听说他妈好像住在保水洞。殷警官去确认李竹英母亲的住址，泰珠回到警局，发现东哲又在暴力审问，被抓的是上次那个暴露狂。东哲觉得既然都是变态，说不定都互相认识，他已经从暴露狂口中得到了嫌疑人的名字。暴露狂也很纳闷，一般像他们这种人只要是看到了肯定会做点什么，像这种单纯的看着什么也不做的人肯定是有病，不是正常人，他忘了自己也不正常。李警官那边也抓到了一个嫌疑人，这小子在女官门口脱掉裤子发神经。泰珠准备去申请采集血液和玻璃碎片上的血迹进行比对，东哲猛地把他按到桌子上，现场采集鼻血，这可比去申请快多了。东哲他们边吃饭边等结果，泰珠脑海里又突然出现那些奇怪的声音。东哲他们还以为泰珠是低血糖犯了，鉴定结果终于出来了，现场采集到的血液是 B 型，
而这小子居然是 O 型，看来确实不是他。林警官突然打来电话，他找到李朱英了，但那件事对朱英的打击很大，从那之后他就一直把自己关在屋里。朱英和姑姑一样，每次下班回来都会有电话打来，接通后对方就挂断了。他搭在衣架上的衣服也被整整齐齐地叠了起来，之后他一直觉得有人在偷看他，刚开始他以为是自己的幻觉，后来他生病在家休息，正睡觉的时候被子却被拉走了。他起来一看，床下面竟然有个人，他也不知道那个人是怎么进来的，没听到任何声音。至于那个人的脸，当时没敢看，他怕看到脸后会被灭口，而那个人看到他手上的戒指后突然暴走，想活活掐死他。现在看来，这是明确的跟踪犯罪，把自己的关心和执着强加给对方。正如对李朱英的行为一样，李朱英搬走后，韩墨书成为了他新的目标，他肯定在某个地方一直注视着韩墨书，每天打电话过去就是为了确认墨书在不在家。一般情况下，这种犯人不会跟目标有直接接触，但随着痴迷的程度加深，很可能会发生物理性施暴的事件。想抓住这个犯人，得先找到李朱英和韩朱墨周围男人的共同点，但调查后并没有发现可疑的人。东哲有个疑问，犯人为什么放着别的女人不要，偏偏选择了韩墨书呢？仅仅因为她漂亮吗？两个受害人之间肯定有什么共同点。林警官记得，犯人接触李朱英和韩墨书时，他俩都是生病的状态，李朱英当时是结核病，韩墨书是感冒，犯人可能对生病的女人特别执着，他们很可能在生病时无意中见到了同一个人，犯人知道他们身体不舒服，所以才能准确地挑中他们难以反抗的时间。他们都是吃完药后就睡觉了，感冒药和结核药都会让人犯困，但不至于让人失去意识，犯人应该是在药上动了手脚。韩墨书的感冒药是粉末状的，这种粉末状的药已经被逐渐淘汰，很少有人使用，犯人应该是把安眠药混在了里面，为了掩人耳目才把药磨碎的。要分析药里有什么成分，需要好几天才能化验出来，东哲只好用最简单粗暴的办法试药。五分钟后，男子就昏睡过去，怎么叫都叫不醒，看来里面的安眠药没少放。林警官打来电话，李朱英只在一家店买过药，东城药局，韩墨书的药也是在那买的。东哲和泰柱来到东城药局，看上去老板有点强迫症，犯人十有八九就是他。泰柱发现他会给电台寄明信片，讲述他自己的故事，他的手受伤了，说是不小心摔破了药瓶弄的。泰柱不想打草惊蛇，便要了一副药就走了。他是个很缜密的家伙，万一他知道自己暴露后隐藏罪行，就更难逮捕他了。唯一的办法就是盯着他，等他自己露出马脚。他把手上的纱布丢到了火盆里，泰柱和东哲等他走后赶忙把纱布捡回来，上面有他的血迹，这下就简单了。他叫朴根荣，36岁，开了7年药店，一年前和妻子生离死别，没有孩子，妻子好像是得了哮喘，结婚后身体就一直不好。他从很久以前就开始给电台寄明信片，而且他在电台里很有名，连续几年都在坚持写自己生病妻子的故事，他的故事有很高的人气，据说有不少听众都是他的粉丝。但是最近的明信片内容有点奇怪，妻子整天咳嗽，正担心他的嗓子会出问题，还好现在吃完药后在我身边睡着了。而这个故事是他偷看韩墨书时写的，他这是把韩墨书当成了自己的妻子。听说他父母是得了癌症去世的，他从小看着亲人生病长大，没能守护好家人成为了他的遗憾，所以他才会对生病的女人特别执着。妻子死后，他就把李朱英幻想成自己的妻子，突然攻击李朱英应该是因为幻想破灭，韩墨书也一样，等他幻想破灭的时候，韩墨书就危险了。血液分析的结果出来了，玻璃碎片上的血液和朴荣根的一致，但是现在去抓他的话只能告他个私闯民宅，只有在现场抓到才能给他判刑。他们来找韩墨书商量，准备等他来到韩墨书家后再进行抓捕。有意思的是，韩墨书居然对泰柱动心了，他还不知道泰柱就是他的侄子。韩墨书按照计划在东城药局买完药后回家，泰柱负责跟踪朴荣根，眼看时间差不多了，朴荣根拨通了电话，看来马上就要行动了。不一会儿，朴荣根就关了店门，泰柱正准备跟踪，脑袋却突然疼了起来，奇怪的声音再次传来，呼吸和脉搏正在下降，脑压快爆了，这样下去会变成脑死亡。眼看着朴荣根出发，泰柱却无能为力，倒在地上神志不清。妈妈的声音传入脑海，一直在鼓励他要坚持下去。泰柱终于清醒，他立刻奔向韩墨书家，东哲这才知道朴荣根早都出发了。他们冲进房间，韩墨书坐在地上抽泣，而殷警官已经跑出去追朴荣根了。他非常机智，一直吹着哨子给他们指引方向，他拼尽全力阻止朴荣根逃跑，尽管受了点伤，但总算抓到了朴荣根。殷警官的勇敢得到了大家的赞赏，
经过此事，东哲终于明白不能总把樱井官拴在办公室里，他把朴荣根交给樱井官处理。第二天，韩某叔特地带了点东西来表示感谢，每个人都有份儿，但他唯独对泰柱有点特殊。虽然他不知道泰柱是他侄子，但泰柱知道啊，他非常尴尬。这时他们接到举报，一个叫龙太路的通缉犯出现在夏威夷酒店，他们立刻前去抓捕。等他们赶到时，龙太路已经逃跑了。龙太路是这里最有名的诈骗团伙头目，非常难缠，已经跟了一年，却只抓到几个望风的。厕所里有个家伙进去一个小时都还没出来，东哲用上了水攻，门终于打开了，原来里面还有个女人。而让泰柱意外的是，躲在里面的男人竟然是他的父亲，他心中父亲的形象瞬间崩塌。他不敢相信那个曾为了自己拼命去拿签名棒球的父亲竟然是这种人。好了，就说到这儿吧，火星生活第五季的故事到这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登登，喜欢的话记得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见。